每天骑车打伞太不方便了，于是我就买了这个头盔雨衣，装上之后特别好看，可以把电动车全部覆盖住。还戴着头盔，是360度防雨面罩，再也不用怕雨水打在脸上看不见路了，而且防水效果也特别好，经常骑电动车的一定要备一个。